你多大的人了？你们怎么会在这儿打架？他说他家住在这儿，你说我气不气？他说的没错，他就住我家隔壁。啊，林小姐，我只说了一句我家里住在这儿，你男朋友就对我大打出手，你觉得还有天理吗？嗯，哇，我觉得法律都荡然无存，是不是？是平安，是他故意下套。 啊，故意想气我！你怎么会认为我和陆准啊？不是，是他设计我。林小姐，我想冒昧的问一句，我要不要报警？这里全都是监控。嗯，林恩。 笑得好开心啊！你那个卖酸梅汤的小男友呢？首先，他不是我男朋友。其次，我觉得你们两个都很幼稚。是他先动的手，好不好？你们家有药箱吗？我帮你处理一下。哇，好感动。给你的。这是什么？我替秦野跟你说声抱歉。 你真的是我见过最大方的人，你拿这种东西来慰问吗？不要就算了。别，先是送给我的，哪还有拿回去道理呢？对吧？没什么事的话，我就先走了。我还是需要处理一下。既然说来慰问，就应该有点。我自己会走。随便坐。 打扰一下，为你们上一下菜。Medium Rare，给两位女士，真不好意思，今天不知道你要来。请慢用。你用我这个？他吃不惯这个，你吃我这份吧。嗯，好吃烟的。帮我再点一个。好的，先生。这是不露，你吃不惯。 陆先生能吃，我就不能吃了吗？烟不是沈总，可能真的是为你好。不露，近乎于生肉，保持着牛肉原有的味道，口感柔顺湿滑。你真的确定你可以？要不然按照女士的标准给你再来一份。你吃不惯就别吃了。 是吧？听话，别吃了。我没事。秦野。 你要不要去看一下？你们先吃吧，我先走了。拜拜，宝贝。
Oh.